今天有粉丝求助，说是电脑突然不出声音了，任务栏小喇叭图标上显示一个叉号，应该如何处理？我首先想到可能是声卡驱动的问题，打开设备管理器，音频输入和输出这边也没有显示声卡异常，猜到可能是跟声音相关的服务没有启动。打开管理工具服务，先找到 Multimedia Class Scheduler 服务，这个是多媒体类应用程序的服务，显示已启动，启动类型也是自动，没有问题。再找到 Windows Audio 管理系统音频的服务，也是自动启动，已经启动的状态。实在没办法了，想到可能是机箱音频接口跟主板的音频标准不一样，打开控制面板，点击 Realtek 高清晰音频管理器，打开后看到果然显示系统中没有接入音频设备，点击右上角的打开图标，选中禁用前面板插孔检测，点击确定，显示重新装载音频设备，稍等一会儿，检测完成后就显示扬声器跟麦克风了，右下角音量调节按钮上的红叉也没有了，可以正常调节音量。顺便说一下这么操作的原理，因为普通机箱的音频接口大多数还是用最早的 AC97 接口，现在的主板都是 HD Audio 接口， HD Audio 兼容 AC97 的插针，但是因为 AC97 没有插孔检测功能，所以需要禁用前面板插孔检测。如果你的电脑也不出声音，可以按照上面三个方法排查解决，感觉视频对你有帮助就点赞、关注、评论支持下吧。